行政院拍板农田水利会由法人改制公务机关，日后会长将改为官派。国民党桃园市党部副主委兼总发言人鲁明哲更指蔡政府吃相难看，大家应不分党派不分蓝绿同声谴责。记者张玉珍翻社分享，行政院拍板农田水利会由法人改制公务机关，日后会长将改为官派，掀起各界讨论。国民党桃园市党部今天发出新闻稿，谴责民进党严重违反民主普世价值，大开民主倒车行为，呼吁悬崖勒马，应撤回农田水利会组织通则修正案。市党部副主委兼总发言人鲁明哲说，指蔡政府吃相难看，大家应不分党派不分蓝绿同声谴责。我们支持农民，坚决和农民站在同一阵线。鲁明哲指出，国民党主席吴敦义已明确表态反对农田水利会改为官派，桃园市党部立场和党中央一致，严正抗议政治黑手伸进农田水利会，要求行政院撤回农田水利会组织通则修正案。曾任桃园农田水利会总干事、会长28年的前会长李总吉说，水利会改官派，他相当不以为然。此一时彼一时，民进党昔日为了民主反对官派要求直选，今日却可以为了派系等各种原因反对直选改为官派，整晚捧去，明显开民主倒车，毫无道理。李总吉表示，水利会改制牵涉财产、人事两大项目，突然改为官派及公务机关，农民广大财产被没收，加上水利会员工没有公务员资格，届时如何任职都将可能衍生社会动荡及家庭问题，民进党中央不可不慎。鲁明哲说，国民党桃园市党部将于明天早上10:30在桃园市议会国民党团办公室现场直播国民一言堂，邀请桃园农田水利会前会长李总吉、市议员李嘉清、徐其万等人谈论此话题。桃园市长郑文灿今天在广播结束接受专访，也被问及此议题，郑说，目前行政院所提的版本是规划把水利会人员转型为公务员，会长改为由公务员担任，但是小组长制度保留现况，故基层组织是保留的，此外水利会的资产也会保留在水利会，并推动一套新活化方法。目前大部分的水利会已有进行初步沟通，部分不同意见将在立法阶段整合。郑文灿说，农会性质与水利会不同，业务事业也不同，农会可能有选举的必要，因为农会没有庞大资产，但是水利会有。此外，目前水利会非灌溉区是没有水利事业的，他认为未来改制转型后，非灌溉区也要施作水利工程。桃园市长郑文灿今天在广播结束接受专访，也被问及此水利会改官派等议题，图示符提供分享。 Tom Ready Function If Countdown Status Got Countdown If High Charts Status Got High Odds Tom Ready Function VAR Channel ID 2 VAR Act Area Pool At Story 0V362 VAR Act Code V362 VAR Act Template BAR VAR ILM DIF Document Create Element DIF ILM DIF ID Act Area L M DIF Class name, vote, body area, var scr document. Got element by it act area, script scr. Parent node. Insert before ilm diff scr 美元. Got script, funcap act index. JSP act code, CT act code, DE act template 美元.Ajax setup cache true 美元 Got script funk JS act template min JS 2110711001 function 美元 Ajax setup cache false PIEPKG load template JS act template evil act template view